唐诗三百首《秋日湖上》，薛莹。落日五湖游，烟波处处愁。浮沉千古事，谁与问东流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日落的时候游览太湖，处处烟波迷茫，不禁使人忧愁。湖水浮沉，似乎在述说历史千年兴衰往事。然而，还有谁向东流的湖水发问呢？再读一遍，《秋日湖上》，薛莹。落日五湖游，烟波处处愁。浮沉千古事，谁与问东流。